好了，同学看一看呢，我们在印度佛教史，OK 哈，这基本上啊就是印度佛教史，我们的第三章完成了，然后呢，同学我们其实已经来到第八章哦，初期的大乘佛教了。那么初期的大乘佛教这一边呢，第一节是大乘佛教的根源啊，我们已经完成。那么第二节啊是初期大乘的兴起，我们也完成。然后呢，第三节大乘初期的经典哦，所以基本上我们都已经通通完成。同学，其实今天我们去来到第九章龙树系的大乘佛教及其后的经典，所以已经去到比较专业的部分哦，会去理解这个龙树系的哦。那这个龙树系啊完了之后呢，会到无着了。那么无着就是唯识的。到最后就秘密大乘密教，那么就结束了的了啊。赵同学，我们可以先稍微看一看呢，在历史上它的情况是如何的。来，同学看一下哈。那么如果是按照时间点来看呢，这个初期大乘，现在我们要谈的呢，大概在西元前50年的时候，然后呢，大概到200年这段期间呢，看到吗，同学？龙树跟菩萨跟提婆它诞生啊，所以呢，我们会在大略啊。去理解它的内容有哪一些？那么呢，其实啊，我们呢在星期四将会开它相关的代表著作，就是十二门论呢，我们将会开了那么呢，为什么学佛法是这样学呢？同学，其实你们现在目前学佛法的方式啊，算是比较有点专业你佛法概论上过的话呢，其实这个时期的佛法你已经领教过了。你上阿毗达曼呢，就是这个时期的佛法也领教过。那如果你原来都在北川呢，有念过些咒语之类那么这边的佛法你大概有领教过这样子那你有上过楞严经的话，大概后期的佛法你也领教过。所以呢，当你全部每个时期啊。1200年了在印度的佛法你稍微啊都有了解了，再做出选择的话你的这个选择一般上是比较成熟，就不会换来换去了，这都是可以理解嘛那么每个时期啊有一些只剩下理论，有一些还有禅修还在的但是你没有通通接触过你不知道你喜欢哪一个的，你要接触过才知道，过呢再去探索它到底是学理上有兴趣，还是它还有禅修方法。在市场上有这个呢，是对于你了生死是重要的这样所以同学要知道我们学习的方向就在这边了。所以大体上，如果你全部学完了代表性读完，选定个法门，你就可以好好的去自修或许是可以选择到一些缅甸泰国或者是北川的话，净宗道场之类可以去专修这样那如果你依然还是没有办法修的话呢？那么你不可以向上发展，你就打横发展呢？那么就继续读佛学了，说到底上是这样了好，那我们呢就开始回到去我们讲义的部分，来同学看一看了有同学没有关到麦来。那里没有关，谁的麦没有关到？那么奇怪的声音同学可以帮忙看一看不过你们应该也关不到他的麦好了，没有声音了。来，同学，我们继续看了好，我们这期就来到就是第九章龙树系的大乘佛教及其后的经典那么在之前有提到大乘经教的特色那么大乘的经教就是。小乘啊，多数是记事记实的文体，很少有铺张的诠释。大乘啊，蛮多通俗的演绎故事、譬喻跟寄送这样子了然后过后呢，这边有提到大乘经有半小说、半戏剧的作品，用浅近的方法发挥佛陀的本怀，引申大众的信仰，这是大乘的特色了。他用到蛮多这些。比较简单通俗的方法来引起大家对佛法的注意这样子然后呢，大乘经在后面呢通常都会强调读诵解脱解说跟书写的功德之类这样不论如何呢，大乘经里面多少方便法门都好，一定要有就是三心，那就是呢无上菩提心，过后呢大悲为上首，还有就是空心慧了，这个一定要具备的这就是呢。大乘的一个原理那我们有同学
有很好的意见，那么他们就会认为就是说啊，有时你直接看原始阿含经又简单过头，那么呢直接看般若经又也是简单过头，那么呢可能你在部派啊就阿毗达摩学了一些之后，你就对于前面跟后面呢、啊、就比较好贯通这样子。所以呢也有些同学讲诶，但是这一个、啊、阿毗达摩是 form 6th level 这样子、哦、又怕会不会太难，那同学唯一一个方法就是你自己来试读读看呢、啊哦、试读了之后可以不可以的话、哦再来做抉择、啊、那么这一个 part、啊、如果你是觉得哇很重要的话呢，在本身成佛之道的三乘共法还有学佛第三步的三乘共法都是跟这个边有关系的。好，所以同学你自己在学佛上、哦有遇到任何的困难的话是、可以、PM 师父、哦、那我给你研究到底你要怎么样子来修学。好，这样子。好，来同学我们就开始去到、就是今天的经文龙树系的大乘佛教及其后的经典、哦、好、有请思琪读一读，有请思琪、哦第九章龙树系的大乘佛教及其后的经典第一节龙树菩萨大乘思想的分析法，从整个的佛法而言本是一味的，从发展的趋向而言便不能无别，无由思想的承上启下而论，因此近人应顺法师根据佛教的发展过程及其思想体系，将印度大乘佛教分为三大流：一、净空为名论，是以龙树为首的初期大乘；二、虚妄为事论，是以无着为首的中期大乘；三、真常为心论，是以佛范综合的后期大乘。因要介绍龙树教系的大乘佛教，故将大乘的分析说首先介绍如上。龙树传略在印度佛教史上被誉为第二释迦的龙树 Nagarjuna， 可译为龙猛或龙圣。据《龙树菩萨传》末所说，其母树下生姿，以龙成其道，号曰龙树。龙树的传记有一说多种，现举三种如下：一、罗史译的《龙树菩萨传》，说他生于南印度婆罗门家，天聪其悟，事不再告，先博学吠陀、素数、天文、地理、图为、密室，后与另三个契友相遇，学隐身术，出入王宫，淫乱宫中美女达木百余日，嗣后事败，三友被杀，而龙树仅以身免，因而体悟欲为苦本众祸之根，逐入佛教，出家先学小乘三藏，至于雪山塔中老比丘处受大乘经典，因其未得实义而起慢心，故有大龙树菩萨见而怜悯，接他入海，在龙宫九十天读诸方等深奥经典而体得实力，于是回到南印大弘法化，摧破外道，从事著述。当他教化了南印度的国王之后，只有一位小乘法师对他奋忌，他便退入闲室禅悦而去。好，感谢、啊、这个是禅睡而去、哦、okay， 好，来、啊、我们先消化这一段同学、哦、
好，来同学看一下哈，感谢哈，来同学看看这边呢，就是呢，英顺导师啊，把印度佛教分三个时期了，同学基本上啊，分这三个时期是，这一份呢，一位啊，他的 reference 啊，主要是就是来自英顺法师，所以我们很明显看得到，这初期大乘就是信功为名来的。过呢，我们看到无着事情的话，是在后期大乘的时候，这是在古大王朝哈。那么呢，这个时候其实就是虚妄为师。那虚妄为师的时候啊，才是鸠摩罗什跟法显法师才出现的哦。过呢，还有一个叫如来藏的同学留意看一下，这边有一个如来藏在这边，就是真常唯心。那真常唯心大概呢，也是在五百多年的时候。出现在五百多年的时候，所以是分这三个时期的、啊、那么呢，现在谈到这个龙树菩萨、啊、为什么会那么、强调他、啊、第一，他是第二位释迦、就是、啊啊、他所谓的释迦以来第二人、啊、他的地位非常的高尚、啊啊、同学，如果你是、留意、啊啊、就是打这个龙树这一号人物，对不对？你会发现啊，蛮多的佛教传承哦，都以他哦作为主要的其中一个传承呢，哈，你会发现有这样子的一个情形，哈。啊，其实龙树菩萨离我们呢，哈，大概有差不多1900多年了，蛮久下的哈。但是你会发现呢，哈。在他的图像里面看到吗、啊、他有穿、藏传佛教的服装，看到吗、李靖中观大祖师，这位中论的祖师龙树，过后呢我们会看得到、密教于他当祖师，然后过后呢就是、再看一下、哦、因为、密教明显、他当祖师了，那、在中国你看到八宗共主龙树菩萨，看到吗、八个宗派、都以他作为共主，所以可见而知他的地位是相当的崇高的。那么呢，龙树菩萨如果是按照他的那个历史来谈的，他也是有几个特色的。第一就是呢，他本人呢，太多的时候是博学，有特别学过吠陀经典的，而且本身是婆罗门，是南印度的人。同学留意，吠陀呢其实就是 Veda 来的，这吠陀经典呢释迦牟尼佛也是过往是非常熟悉的，同学看一看，这都是吠陀经典。基本上你是婆罗门的话哦，你都必须要对吠陀经典哦有相当明确的认识了。那吠陀经典里面呢、就是婆罗门教哦，如何进行祭拜啊，如何进行就是修持等等之类，全部都在吠陀里面记载了哈、我们称它为 Veda 哈。好，那这个 Veda 一般上啊，就是凡是印度的宗教史哈，蛮多都是蛮精通，所以你要了解他们有吠陀的背景，你大概理解的话哈，就知道他们是如何去诠释经论之类哈。来，我们大概简单理解一下哈。佛教一位啊，脱胎于就是印度教、婆罗门教，所以变道啊，它有蛮多东西是共通的。那么都是佛教是吸纳吠陀文化一些就是说有一些共同点而成立的、哦、我们看一下 Veda、哦、就是吠陀经，那么呢它是包括知识启示、哦、那我们呢在印度医学有一个叫 Ayurveda， 有点像我们中国的中医这样、哦、用的也是 Veda 这个字了、哦、那么呢它里面比较出名的就是这些奥义书、哦梵书这些、哦、这个是比较出名的、哦啊、这些同学是它主要是以梵文的形式出现。那么呢你看到我们看到Rig Veda 是歌颂明论，然后呢 Samana Veda 是赞颂明论，然后有叶柔吠陀、哦、叶柔是 Yajus Veda、哦、是跟祭祀有关，所以你现在、去印度庙看他们如何拜祭、就知道跟 Rig Veda 有关。还有这个是阿达万的大号，就是是比较晚偏激的了哈、哦。这个就是所谓的四吠陀，而且最早这个吠陀是公元前2000年已经有了，所以呢是相当早啊，就是先结集的东西，和中国的道教哦蛮像的。中国的道教也是啊，有至少西元前三千年的历史了的，哦，都是属于本土文化来的，哦。
不过呢，在吠陀经里面，其实你找不到就是那个 yoga 的东西，其实说明不是很多了。哦，我记得我有看过哈、哦，并不是非常的多哈、哦。所以呢，这个就是它的一些简单的背景啊。然后过后呢，同学基本上如果你懂吠陀的话，是这些术数天文地理哈、哦。都包括在里边的，好，所以呢，同学，如果你遇到印度啊，哈，他有学阿育吠陀，哈，他顺带也学天文的，有点像易经这样，哈，你遇到一个学道的人，如果他是学过道，他是道，他是就是他学道，他学过道家的，那道家里面其实哈也有就是说道医的部分啊，中医其实本来是。道医是一家，后来分家了。那么这个 Veda 很可能也是同样的情况，所以 Ayurveda 就是他们的印度医的部分，可能后来也是分家了。那么呢，在道教里面，其实比较有相关，可能也会读到一些易经。那么有些易经会把它运用哦，来看天文地理风水之类。那吠陀也是，所以这两者虽然呢，哈，印度跟中国啊相隔那么遥远哦。但是啊，他们在某些文化传承上哦，却非常的类似的哦。这个呢，同学，如果你稍微有去研究做点比对哦，你会很惊讶发现得到哈、哦、就是印度跟中国相隔那么远哦。那么同样的呢，两个哦，都是一个在像印度本身的哈、哦、它就是开发了瑜伽，那么呢七个 chakra。然后呢，三个脉轮，这个就是三个脉轮。那么中国的道教哈、啊，就开发三个丹田，过后呢就是十四条经络啊。那中国的修行法门啊，就是架构在三个上中下丹田，再配合它的 meridian 十四条经络来开展它的禅修。而印度呢，就是用七个 chakra 配合三条经络来开展，所以两者都是重视以身体哦来下手的啊，在修行上啊。所以可想我们就可以看得到、哦、这个虽然相隔那么远，可是呢他们的智慧、哦、都是蛮高尚，所以他们开发的这一些、哦、精神上的修辞、哦都是基础很好，所以过后呢佛教、啊、有这样的基础过后，佛教去开展更进一步、哦、就比较容易可以融入他们的世界、哦、好，过后这边有讲到啊，卢梭菩萨当时也是淫乱宫女、啊、应该也是花花公子来的，后来啊，就是啊被人追杀，因为他会引申术嘛，哈、哦。但是呢，就体悟到欲为普本，众卧之根。所以同学很明显的、啊，多数修行人哈、哦，他都是很有善根，但问题都是呢，开头一定先是着迷先哈、哦。那么呢，不止龙树菩萨，包括啊就是玄奘大师的大弟子窥基也是，他有名就是所谓的三车和尚了。那么呢，玄奘大师要他住家哦。他讲好要我出家有条件，那么呢我要带一车美女一车酒还有一车肉我才愿意出家，结果玄奘大师就答应他了、哦、这个就是非常有名的三车和尚、哦、最后呢就发生了一件事情、哦、那就是呢我看一下先有没有图样、哦、三车和尚、哦、三车和尚典故主要是指窥基、哦啊、没有了哈、啊、没有那个图指他三辆车的哈、哦、后来呢就是他出家的时候一听到钟声响、哦、他马上就开悟，他就丢掉他的三车，所以呢同学可想而知啊哈、哦、你多有修行都好对不对，你都会忘记的，所以有时候需要一些苦难哦来把你回忆。你看呢、啊、像卢梭菩萨学隐身术，可以学到隐身术进去王宫调戏那些宫女，就表示这个人的根底很好，才说一学就会的、啊、所以多数啊好、啊、都是前世带来修行的人、啊、他会有四十三根，学东西容易，但问题就是啊他本人啊如果啊他没有得到一些起悟啊，没有受过一些苦难哦、啊、他是没有办法就是马上领悟的、哦、所以蛮多都是这样的情况的、啊、所以同学你可以想想看、啊、你是不是过去是有修行到来、啊、你如果是学、啊某些东西很容易的话、啊、有可能是有天分的、啊、那么后来有提到、啊、你看同学我们看他背景，他先学小乘三藏，所以呢如果他先学小乘三藏、啊、所以呢接着下来他的那些大智度论佛你会看到啊，他会常常用啊"毗昙"这个字，
毗达阿毗达玛就是小乘三藏，意思就是说这个人啊，他是有小乘三藏的基础，有阿毗达玛的基础，才来撰写哦他后来自己的大乘经论。所以同学，如果你有阿毗达玛的基础，再来看到、他的中论的东西哦，就肯定是有很大的帮助了。过后你看呢、有大龙菩萨尽他怜悯啊，借他入海，在龙宫90天，然后读方等深奥经典。好啊，同学，这个龙宫呢，像这种这样的课题啊，在学术有研究，有些说啊，这个龙宫啊，真的是海里面有龙宫，那么有些认为啊，它是个龙族了，一个种族来的啊，不过他们里面还有很多的经典哦，方等诸深奥经典哦。好，我们看一下方等是哪一类经典啊，同学看一下哦。好 ，OK， 好，好，大乘经的总称就是所谓的方等了，哦，同学看一看，哦，梵文叫 Vipuya， 哦，一方等啊，毗婆略，同学可以写一写，哦，Vipuya， 哦，毗婆略，就是大乘经的总称呢，同学可以写一写，所以呢，他会以他在龙宫主要是看了大量的大乘经，之前也有阿毗达玛的基础。所以呢，他的大乘经就会非常的扎实了，哦，因为他是这样的学系啊，所以同学你本身也是跟着这样的方式来学，你比较可以了解得到他的含义了，哦，好，然后呢，过后呢，他就开始回来就弘法了。那他弘法的时候，他教化南印的国王，过后呢，有一个小乘法师对他分记，哦，他知道了，他进入闲室就禅坐而去，禅睡而去。同学这一个啊，哦，就是指经常破课，哦，就是说，啊，他的身体留下，可是精神已经走了，我们也就称为残睡而去，哦，看一下，同学看到吗？残睡，全形是残而中空，里面是空的，外表，哦，还有那个形状所在，哦，因为啊，他就是要应该是涌来的，同学，哦，他应该是涌，他已经脱掉离开了，留下这一个壳在，哦，所以叫做残，应该是读残睡了，哦，睡变的睡，哦，好，来接着下来我们就看，接下第二个 part，哦，的一个讲法，哦，第二段，哦，好，来，有请，就是，秀娟读一读，陈秀娟有请，哦，二，哦，二，西藏布顿的佛教史所传，龙树生于韦陀尔普，今之贝拉尔，出家于那兰陀，就学于沙罗诃婆罗门以及长老罗罗巴陀罗，后在龙国得十万颂般若，遂到东方的泰土韦沙及北方的居楼等地历游历，建造寺院，从事著作，最后受一位国王的世子沙克蒂玛之请，自文而化。好，没关系，可以先暂停，哦，因为这一点，啊，之前师父就是做 editing 没有做得很好，哦，来，我们就先把它补一补充先，哦，来，同学看一下，哦，OK，他留下的全部都是属于梵文的，哦，因为没有办法完整的显示，来同学看一下，哦，是这段经文来的，同学，哦，看到吗，哦，布顿，哦，Boston，哦，同学你可以写一写这个字，哦，身在韦陀尔铺，哦，Vidapa，哦，今之贝拉尔Bera，哦，它显示不到，因为它的有些有梵文在，哦，Saraha Poloman，
师徒学这些词可以补一补它了哈。Rahula Batra Naga 哦，嗯啊 ，Pata Vesa， 然后呢 ，Kuru Yuli， 过后呢就 Shaktima 哦。老菩萨如果是觉得这些太负担，你可以不用理他哦。那同学你本身哦，你对这些梵文呢、啊、哈、哦，有些兴趣的，可以写它一可以写一写了。好了，同学看一看呢、啊，在这边有两个地点呢、啊，是比较重要的，哦，它就是在啊这个Bera 的地方，哦，出家呢是在那兰达啊，同学，这个那兰达就是在佛教里面是很重要的地点来的，哦，来我们看一看，同学，那兰陀哈，那兰达就是那兰陀寺、那兰陀大学所在的地方，所以同学大体上啊，如果你是有去印度朝圣的话，哦，一定会去到这一个那兰陀。通常可能会过去了，同学看到吗？那兰陀寺啊，那么他讲 Bera 是他出世的地方，这是另外一个传说了啊。同学，这个那兰陀基本上是蛮重要的一个地点来的哈。他当时啊，玄奘大师也是到那兰陀寺啊，哦，去进行学习了，就是来到这里的那兰陀寺哈。这个那兰陀寺啊，过后听说啊，就经过法难了哈。被火烧了，就是三天三夜哦，来把它烧到干干净净哦。这些啊，来看一下啊，那兰达啊，同学如果有机会去朝圣的话呢，那兰陀寺争取机会去，因为当时玄奘去到的时候啊，哦。可以说呢，这个是当时最顶尖的学府哦，有非常多人都在那边学习啊。他留下的余迹还有了哦，遇到好多导游啊，他会给你进行更详细的讲解哦。当时啊，有过百上千的出家众住在那边，主要是学习经教了。那玄奘大师就是到这一边学了唯识学派，所以其实玄奘大师在这边啊，继承的是法相宗的系统了、啊、所以这个就所谓的那兰陀寺、啊、这个是比较重要的一个地方来的了、啊、郭友提到就是他学了之后是看一看先、啊啊、就有提到、啊、他在那兰陀出家过呢去到萨拉哈婆罗门、啊、长老、啊、拉胡拉巴特拉过呢就在、啊哪个国得到十万宋波人？同学，你看到吗？这个就是龙，对不对？上面讲的去过龙宫，对不对？啊，这个就是好像有点了、啊、哈、哦，不一样的传说，但是有一些共同的地方哈、哦。得到十万宋波人，这个不就是大乘经来的咯？看到吗，同学？哦，啊，过后呢，他再跑去东方，还有跑去西方的地方建造寺庙，过后自刎的话，他是自己自杀，按照第二个讲法啦。好，这样子哈、哦，好，来接着下来，我们再往下下面的这一段了哈。好，有请，就是邓玉兰读一读，有请啊，《大唐西域记》哈，《大唐西域记》卷一零所说，红师受到萨罗国之王沙多颇和的
归姓为龙书于波罗摩寺里披风尖山着山尖竹铁栏极尽庄严工欲莫办府库已应之空虚龙树既用药物地势成金积成深也又因龙树三修药树参而养生寿年数百引郑王亦得妙药而受益数百他的世子看看继承王位遥遥无期因此向龙树菩萨乞头龙树之术寿终王亦哀痛而死以上第一及第三说佛有演绎性质未必尽为死事当也确有某程度死事存在其中大致上说龙树出生于南印先受安达罗大众部的感化吃在有部出家进而受波罗经及华严经的影响而弘大乘他遂游历全印度他的活动自以南印为主由于感化南印亦为原来信奉外道的国王归佛大乘佛教乃得盛行关于龙树的年代一说甚多大致推定在西元150至250年之际以为世事学子的多数工人好感谢来同学我们就消化这一段了然后同学如果是按照、他的结论、我们看一下、通常、如果是阅读到哇那么多这些这样的历史的东西是、要如何去辨识、是需要一些专业所以你看到吗在这边呢作者说、未必全部是历史可是呢又有某一些程度是史实存在、所以就是说你要选择性啊、来进行相信这样的含义了、那么呢如果是按照我们呢、所对于佛法的、地图来看对不对同学看一下、它是在、因为 Andhra Pradesh 是、大乘有关的、它是在 Andhra Pradesh 那边、学习大乘过呢它是在有部那边出家、那么有部呢的大本营、是在、Kashmir and Jammu 的这一带了、同学看一看、所以呢如果是这样来看的话所以为什么说它游遍整个印度了、这边是要有着2309个公里、所以呢龙树菩萨本人呢、他在有部出家过然后呢他在这 Andhra Pradesh 这边呢是学大乘、那么有学过华严受了华严的启发跟般若经的启发、他在这里出家所以变到过后、他以大乘弘扬为主主要活动在南印度了应该很有可能是从北有部这边下来南部这边不过可能有部未必是在这一边可能有部有还有别的地方他就没有明确的讲了大体上我们最记得就是有部的大本营是在 Kashmir and Jammu 这边、所以呢这一边他因为就感化了一个国王的关系有国王大力的支持所以就可以大力的推广佛法了所以同学啊这个啊、跟国王有关系的是这件事情基本上在中国也是常发生只要有国王得到国王的支持的话、就可以盛行了佛法就得以盛行那么推断的年份是150到250之间所以呢大概、就很不错了的了好那、大概、就是相距有100年还是很不错所以看一下这个是、150年呢对大概是推断这个年份所以呢以龙树菩萨作为一个主要的单位它的出现就是初期大乘的 开始为主了、那么呢通常多找几个专家都认这么认定的话那考据上这个就是信得过了的了、好然后我们再看一下龙树主要的著述是有哪一些、好、有请就是
请速阅读一读，有请。龙树菩萨是大乘的第一位伟大论师，一般传说他享受120-130之高龄，著有大量的论典，日本收有龙树著作25部，西藏大藏经收有龙树著作125部。因为龙树之名太大，所以其中不免兼收有同名别师的著作，以及后人透明的著作。其主要而可靠的也有如下数种：一、中论颂，有关中论颂的释论有如下数种：一、胡卫著，一说为龙树自显。仅西藏有4本。二、青木著，此即罗胜所示的中论，梵文、藏文已糊存。12门论1卷，罗胜是现尚未见梵藏本，其中最主要的则为中论、大智度论、十住婆沙论、中论。三法缘起性空的深意，切是生死解脱的根本，为三乘共游之门。大智度论，度论采中道立场以显不共般若。十住婆沙论以深远之见而参拜菩萨之大行。好，感谢你来同学，我们消化这一段了。这边有一个漏字啊，因为这些字啊都是显示不出来啊。啊，同学可以把麦关掉了啊。嗯，同学，这个痞字漏掉了，请加一加。来，同学，我们看一看啊，好，这个呢，龙树菩萨主要的著作里面，第一个啊，谈到他寿命有就是100多岁了哈，非常高的年龄了哦。那么呢，日本大正新修大藏经，同学，这个日本大正新修大正藏，这个其实就台书这边大家，就是我们西边打的大藏经来的。同学，我们的大藏经基本上啊，有分3类大藏经。那么呢，第一类啊，就是南传大藏经，主要是由啊缅甸、泰国他们这一边结集出来的经论哦。不过呢，我们还有台书提比达嘎，台书提比达嘎主要是中国啊和日本那边他们做研究，跟台湾他们把它汇整出来。那目前就是台湾他们本身啊，又把它做成西贝达，还有一个就是西藏大藏经，因为过后呢，因为佛教里面呢、啊、有传去西藏啊，所以也出现西藏大藏经啊，所以一般上我们呢就根据自己的研究的喜好哈、啊，来去了解这一些的。这边放是藏文大藏经了，同学看一看了。
所以藏文大藏经呢是藏传佛教经典集成，是藏文写的，公元七八世纪的时候佛教传入西藏，所以同学是公元七八世纪的时候传入的。我们看一下，七八世纪就六百年的时候，同学看到吗？六百年到八百年间，所以这时候同学看到吗？在这边就有显示几乎啊莲花界他们就开始把佛教请去西藏啊，所以是大概是这个这个时代哦，佛法哦才开始从这个就是印度哦传到去西藏的哦。那么在那边呢就慢慢就成立，因为它比较后期嘛传去西藏，所以呢它在啊之前的所有的经论哦全部啊都已经在印度本土已经结集好了。所以呢他们带的经论是更多把它带回去。我以为在后期的时候啊因为大乘兴起，那么意思就是说啊当时的婆罗门教的气氛啊是非常的浓厚的。所以呢所以的佛法啊当时可能为了生存的关系，所以呢跟婆罗门教啊有进行结合了。所以呢比方是说尤其是这个火供本身啊它是其实啊是他们瑜伽的一个特色来的，但是后来啊密教的就是所谓的就是金刚就是大热大就是金刚顶经啊，有把这个系纳进来，然后把它佛教化了，好啊，所以呢就是为什么密教也是有做火供哈，原因就在这里了。好，所以同学像这些啊，他你可不可以接受就很见仁见智了。有些觉得就是说像师父就觉得无所谓，他虽然是婆罗门教东西，他当时可能就是他的存在、哦、才有市场的缘故，所以他们佛教徒就把他吸纳进来，把他佛法化，他这样、哦、依然是会供养到火神、啊、他把他所以这些这样子、啊、把他佛教化是蛮长的、哦、好、然后呢这个就是显示就西藏大藏经为什么、哦它出现了、啊、会有这一些内容在、啊、我们看一下在九世纪时候啊他们的目录已经出来，十三世纪以前已经有手抄版了，过1313年了就有雕塑版了。大藏经西藏藏文大藏经分两个，一个是干珠尔，一个是丹珠尔，佛说跟论述部，同学你可以写下来、啊、干珠尔丹珠尔了、啊、看一下写的、啊、干珠尔没有特别的名字、啊，同学你写下来，藏文大藏经写下甘珠尔佛说部跟丹珠尔论说部了，这个他们认为是佛陀所讲的，那丹珠尔认为就是 commentary 来的，这同学可以写一写了、啊、以后你遇到一些藏传法师或者你未来、啊、对西藏佛教、啊比较有缘分、啊、你很喜欢的话对不对，你就有一个基础、啊、去学习它了、啊，单住而单住了，所以大体上藏传佛教其实他们的中论是非常的强的。不过呢，在大马、哦、讲到藏传佛教，只想到黄财神跟大黑天呢，其他通通没有人知道、哦、啊，这个就是单住而单住了哈。好，来同学我们再继续看了、啊、这个就是西藏大藏经也是有收录、啊、不过因为它名气太大，所以呢会有同名别师跟后人拓名，所以一般上一定要去做考据了，所以同学这个是没有办法的，这些禅师是解决不到这种问题，一定要有学者、啊、还有好几位、啊、去通过很了解龙树菩萨的著作而把它找出那些是真的那些是假的、啊啊、所以呢学术研究也是宗教的一个重要的一个领域，没有它的话资料也是很乱，也不懂是那个真那个假。那么基本上有几个点是重要的，你看到、啊、同学这里中问宋啊、哦、无畏跟青木，同学你稍微要留意这两个人，无畏跟青木有点像俱舍论啊普光宝书这样、哦、这两个都是西藏人来的，他们呢他们专门做 commentary、哦、蛮出名下的。好，过呢十二门论呢、啊、他们一般上啊会看有没有放梵本跟藏本，有的话就可以进行对读，所以呢龙树菩萨基本上最出名的是这几部了，中论大智度论十住毗婆沙论、啊、
那么同学、基本上、如果是成佛之道大乘不共法你有上过的话对不对、基本上你已经是有读过了的、这边、谁已经上过成佛之道大乘不共法已经读完或者是还在读着的请自动举手一下我看有几位、已经读完了的大乘不共法或者正在读的好好我们44位里面有6位7位8位9位10位好 OK 有10位同学四分之一同学你们呢基本上有读过的话、大体上来讲、他这三部论你一定接触过了好你都会接触过但是你不知道是那个句子是属于他罢了好、所以呢这个就是、同学你读成佛之道有优点呢、它是 general study、那我们星期四过后啊、会这个十二门论会去会特别开哈、印顺导师讲的中观经论到时会登广告、所以同学有兴趣的话也可以读一读了、我知道可能你们心里想哇已经读了很多了、如果你真的太无聊没事情干、读佛经还是好过看 Facebook 打发时间吧、或者看戏你看到怕、还是干脆读读佛经好不好因为他中论啊同学你中论啊有很好的理解对不对我的老师有跟我讲过一般上对中观呢有正式很好的理解那么一些人在修观禅的时候啊观三相会有一定的便利了我的老师有这样提过因为他本身啊他是也是很熟悉龙树菩萨的著作过才跑去转去学南传阿毗达玛的东西的。他讲诶这个理解上有一定很好的帮助、所以同学这个是你读佛学的部分、会摆修的、那么在理念上、如何看待这个世间、可能呢也会有一些 更深刻的一层智慧、去理解它了、好我们大概简单的了解一下这几部、中论好同学可以写一写、梵语 Karika、中论的顾名思义就是跟性空为名有关、是谈空性的、真常为心、来同学可以写一写 Muladhyama Karika、Muladhyama Dhyamaka Karika 同学可以写一写了这是中论来的、Mula Madhyama Karika 同学看到吗是大乘佛教重要的论述三论之一看到吗、中国有个三论宗、三论主要指的就是中论十二门论、这两部啦其中两部是这两部所谓的三论中主要就是指这两部还有一部是百论中论十二门论跟百论那么呢大体上如果是你上过性空为名对不对已经对中论对最重要的想法你已经读过和理解过了的了好这这一边呢、有上有就是把这个上到完的嘛、OK 来静怡有没有印象、讲一讲就是、大致、主要的寄送是什么、有没有印象、就是提到、就是那个什么、不长不断不来不去、有印象吗对这个就是很出名的中论的寄送来的所以一般上一谈就谈这个、不依不依不来不去不长不断这个就是中论最核心的思想来的、那么 Mandy 有没有印象、我们是如何用这个来说明轮回、Mandy 静怡你们两个双剑合并、记不记得这个不来不去、不长不断如何说明轮回、来再拉多个神枪手进来玉华你们三个人合并起来有没有本事可以这个师父有讲到的就是那个笔在那个条河那边洗脚前足在上端洗那个河水流下来在下面所洗的水是不是相同的其实是有关系到的另外一个比喻就是火炬
A 的火气传去 B 的火气，虽然不是同一火气，但是有相关。啊 ，OK， 好，怎么样 ？Mandy 跟静怡还要补充吗 ？OK， 给他讲完了了。来，我们掌声鼓励一下。哎，厉害哈、哦，果然是神枪手哈、哦。OK， 好好，的确，同学这个啊哈、哦，他所讲的就是一般上我们谈中论啊，这四个偈颂对不对？就是用这两个譬喻来去说明那个前世跟今生之间的关系哈、哦。那么同学，我们在上这个中论的时候啊，应该在这里啊都会有稍微读到的了。好啊，过后呢有大智度论啊，那大智度论呢，基本上啊，它的升观主要的内容就在大智度论呢，它的会学的部分哈。所以同学啊，我们经常读的假实是啊，假名哈，就是来自于大智度论。同学大概有100卷了，同学可以写一写 Mahaprajna Paramita Padesa 大智度论呢。基本上应顺导师算是大智度论的专家，而大智度论就是大品般若经的 commentary 来的，大品般若经。同学记得吧，大品般若经总共600卷，玄奘大师带回来的。那么应顺导师也是认为，就是说呢，如果是学大乘经师应该先学论先，因为你读经你不大明白的，论比较多说明，所以会从论下手，应顺导师也这么认为、哦嗯、所以学会你的想法是对的，先从论读起、哦、学会、哦、好、啊、这个是大品般若经的 commentary， 所以如果你对空慧、啊、很有兴趣的话，你可以往大智度论、下手、哦、这样子、哦、那同学如果是觉得怕太难了、哦、你可以先找、啊、就是那一些就是所谓的佛光山出版的、哦、大藏经、啊、可以先稍微读一读、哦、这个石柱皮婆沙论我记得是没有写到梵文、啊哦、所以呢这个就是它主要的内容。来我们看看龙树的思想、啊哦、好、有请就是、OK 看一下、哦、请燕浩读一读，有请燕浩、哦、龙树的思想。龙树的思想，相传龙树享有高寿，在他一生之中从事著作的时间很长。人的思想，尤其是在一个大思想家，思想的幅度会随着年龄及环境的不同而有深速变动。所以我们由龙树菩萨的全部著作来看，不能不说他的思想内容是复杂的，甚至是有 自相矛盾的。因此有人为龙树思想的不能自相统一，说有三点理由：一、著作的时间有先后；二、著作的物件因了大乘小乘外道的意旨不同而各有一说的方便；三、著作的物件为了了透了诱导不同实地阶层的群众而用各种方便的一说。对于外道及小乘而言，当他面对外道时，站在佛教的立场，他不弘扬大乘也能同样的给小乘地位，小乘却比外道强，因此他虽在大乘的立场时要批评小乘，站在、哦、应付外道的立场时也同样要利用小乘的经律论了。可是龙树虽以般若空义为他的大乘教为他的大乘教的重心，但他面对小乘之时，他便站在全部大乘的立场，即使是净土教系的圣典，他也不予忽略。他以为任依大乘思想也比小乘为准吧。当龙树菩萨面对众生的接引而著作时，为了适应各类的根性，社教便不能
不有差别。而以十住毗婆沙论为例，在教化的契机上，有时他用大中小三乘为分类，有时又用大中独觉小声闻人天五乘为分类、的分类，甚至大智度论、包罗了种种解释传说譬喻人名地名部派名经典名，无异一部佛教百科全书。龙树乃是总跨了他所见到的一切佛教思想，以大乘为中心而予以高下不等的地位，从四方八面来发挥。这样说明龙树思想的蓬杂大概是正确的。也正因为如此，龙树的招牌可被各种立场的后世弟子 佛子所采用。龙树之被养为八宗九宗的开祖，原因即在于此。好，感谢来同学们消化这一大段。好，来同学看一看了，这段主要讲什么？你看到同学龙树菩萨，他大概是在这个年龄，就是在这个年代。那么在龙树菩萨之前，对不对？他本身他有学习到大乘，或呢他本身也是有学到小乘，就是部派的有部的东西这样子。那么呢他本身根据记载他的年龄有过百多岁，所以变到他的著作里面是包含了包罗万象的，也因此呢就会给人感觉自相矛盾。这个自相矛盾是不难理解的。第一，就是当你的年龄很大的时候，对不对？你可能在30岁和150岁、100岁相隔70年，当然可能内容会不大一样，有时候是应对外敌的关系而有不一样的立场。同学比方说举个例子，如果是因为他本来主要是弘扬初期大乘的嘛，当他面对到小乘的时候，他一定是贬这个部派，然后呢抬高大乘的来说明他的立场的。但是如果当他遇到外道的时候，对不对？他一定是
用布派哦，来平破外道，因为啊，布派啊，就是有不小乘的东西哦，都有它的特色。随便到有一些经论看到，哎，他又对小乘很大的赞扬，因为他要就是用它来对付外道这样哦。所以就这个缘故啊，当他立场不一样的时候哈、会变到某一些经典特别赞叹大乘，有些经典又特别赞叹哦小乘这样子。所以呢，他其实是看什么对象哦来讲什么话，因为当他在这个年龄的时候啊哈、他本身在有部出过家啊，那么呢，他本身又整个印度跑，所以变到他会遇到啊不一样的人，所以他就会用不一样的经典，站在不一样的立场哦来讲不一样的话了哦。所以就为什么会出现呢？在他的经论里面会有就是说又有赞叹小乘有部，又有赞叹大乘这样。所以就这个缘故啊，变到啊很多人都可以拿他来当主持了。因为呢他出名嘛，对不对？那么呢你也可以有部也可以拿他当主持，那大乘也可以拿他来当主持，那么原因就在这里了。好，来我们看一下哈，这边有提到他还读的就是净土教典的经典，他也不忽略。OK， 好，这边同学可以稍微留意一下净土的经典哦。同学，目前呢净土的经典是有几个传承呢？那么一个呢就是中国祖师的传承，一个是印度论师的传承。那么呢像龙树菩萨他用的就是印度论师对净土的看法。所以同学啊，目前呢如果你们以往啊是学净土的，是念阿弥陀佛的话，对不对？是跟可能是跟净空老法师有关系。那么净空老法师主要跟的是中国的祖师，就是印光大师、慧远大师他们。好，那么他们呢对净土的看法跟龙树菩萨，就是印度论师、对净土的看法会有不同这样子。好啊，所以同学你要有心理准备哦，所以读到会不大一样哦，就是因为两边的祖师哦对于净土有不一样的诠释哦。好像龙树菩萨这一边呢哦，我们可以问问看就知道的。这边呢谁在还没有进来哦，就是说谁很早期的时候学的都是西方极乐世界净土啊，比如像净空老法师之类的，请你送举手一下。我看有几位同学你一学佛先学这一些的哦。OK， 好，先不要放手先。 好来 OK， 就是家俊跟俊仪啊。 OK， 好啊，家俊进俊仪啊，师父想问问你们啊，就是你们刚开始啊先学这个的时候，对不对？有没有印象，就是啊就是净空老法师有提到大悲心、菩提心、空心会啊，当时你们学的净土经典有谈到这三个思想一定要涵盖在里面，有印象吗？你们两位？我没有印象。俊爷呢，有没有印象？慈悲心这些都有了。但是大悲心跟空心会有提到吗？这两个？我那个时候还对这些还没有什么印象。所以不过贾俊讲是没有印象了，对不对？所以可想而知，就是说其实 这三心是印度论师非常强调大乘跟小乘的区别，就是在这三心。但是中国祖师可能未必会这样提到的。那么再问一下，因为玉华也是有读到嘛，我们可以稍微做一点点理解。好，来玉华有没有印象这个三心？以前看净空老法师或者中国祖师的净土有印象吗？他有啊，净空老法师时常都会在开示里面有提到慈悲心啊、菩提心，但是你讲另外一个无所得为方便，就是空心会就没有提到，对不对？比较不强调，我比较少听到，就比较没有印象哈。所以我们是看到一个区别哈。好，第二呢，就是在印度论时，他们认为哈，其实是你去西方极乐世界是方便到，其实你是真的为了要成佛才去西方极乐世界。那么以往你们看到的中国祖师是为了成佛去西方极乐世界，这个观念明显吗？你们三位看到他是为了成佛而去西方极乐世界吗？还是中国祖师这个观念不是很强烈的？还是根本都记不到你们？我自己看我自己主要他是对吧，就是念佛然后去到那个净土那边再继续念佛，然后
对对，就是这样子。就这样哈、哦，嗯，给俊你呢？是去啊、西方极乐世界，没有讲去那边成佛哦。啊 ，OK 哈、哦，是不是？玉华也听到也是这样，对不对？啊，所以没关系，虽然概念模糊哈、哦，啊，放心啊，这个就作为你们的功课了啊、哦，因为你有学过的关系嘛，对不对？因为你一定要去知道它区别的。通常啊，同学，你刚学的那个法门哈、哦，你对它是最有感情的。你是应该不会背叛他的，就像你的初恋情人这样哦，一般说你不会背叛他。所以同学就是哎，你一定要知道他区别才知道哦，你自己 upgrade 在哪里了。所以同学你看啊，第一个这个第二点就不大一样了，对不对先啊？就是原来印度论师啊主要是成佛，但是其净土是个手段来的啊，就是啊到阿惟耶之不退转，过还是为了要成佛的啊。但是可能中国祖师这方面不是那么明显的。看到吗？对不对？好啊，这个就是又是一点它的差别了。好，那个普贤十大愿王啊，好，中国祖师强调嘛，普贤菩萨的十大愿王有没有印象？你们不大有印象，是不是？不大有印象，是很含糊，对不对？好，这个如果这样的话也是别开了。那么印度论师是蛮重视普贤菩萨十大愿王的了。OK。好，嗯，是，大概是这几点。来，同学，我们掌声鼓励一下，很好啊。这样的话，上课也没那么闷嘛，哈。那么呢，过后啊，下课之后哈、啊，你们就好好的去 research 一下，哎，原来有这样子的差别啊，你就在学习上就很不同了的了，好、啊，在意境上，好、啊。好，所以同学，你看到吗？这边就提到净土的焦点哦，它也没有忽略的。所以呢，你会在大智度论里面呢，会看到净土的经典。原因是在这里了，好，过后呢这边就有提到啊，好，这个是同学的功课了，关于这个中国祖师堂的净土跟印度祖师的，好，其他的同学也可以以这个作为功课，好，那么呢他有把它归大中小三乘的分类，有时做五乘的分类了，好，这里有大中独觉声闻人天五乘的分类，好，这个分类好，你是在哪里呀、啊？是有看过的哈，仪镜啊哈，这个五乘的分类，你是在哪里有看过仪镜？成佛之道啊，对了，成佛之道，我、哦、还好你答得出来哈，哎呦，你答不出来，你答不出来就死了。好 ，OK， 好，感谢哈，来，同学，我们掌声鼓励一下 ，OK， 好，仪镜，好 ，OK， 好。所以呢，为什么会出现这样归类法、哦、所以很明显，印顺导师也是有根据经论的根据的。而这一个呢，是十住毗婆沙论为列，然后呢，这个就看得到、哦、所以呢，法师们呢、啊，都是以经论做基础、哦、来开展的。好，然后我们这同学，我们在下一堂课的时候啊，才来谈他的立场。来，给大家两分钟的时间，同学可以把眼睛关起来。稍微回忆一下。